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白本宫，白本宫是我。那今天呢，又要来介绍新品。那我自己买了一些东西，然后加上我收到了一些东西之后，我就可以来跟大家做一下开箱。那这个是朋友小兰送的，他送了两个东西，就在上一次见面的时候。然后呢，他一直送这个东西给我的时候，就会有一点很疑惑，想说怎么一直送我这个东西呢？就是这个，他送我一个猫头鹰的，然后可以摆饰品。他说我的饰品很多，但是我其实很久都没有买了，他怎么还一直送？他说有一个办法啦，就是可以放一点这种香水类的东西在上面，搞不好也有另类的效果。好啦，反正就是谢谢小兰。那第二样东西呢，就是因为他知道我非常喜欢香氛的产品，我最近就是。也没有说大量，就是小量的购入一些香水啊，跟啊还有一些香氛蜡烛跟扩香。那其他前两样东西都差不多了，扩香品呢就是他送我的。那他送我这个味道是海盐鼠尾草这个味道，然后他送另外一个朋友兔子的是薰衣草的。那其实我本身没有很喜欢薰衣草的味道，因为很多薰衣草的东西都做起来太化学嘛，对，所以呢。就是他送我这个，然后里面有一个花朵这样子，然后这个是他的竹签可以插的，然后呢，里面拿开之后呢，他的瓶身就是这样子，非常的可爱。它是那种，其实这样就闻得到，就是那种淡淡鼠尾草味道，我很喜欢这种味道，所以就是谢谢小兰，这个礼物比这个我还喜欢100倍，真的不夸张，真是好爱哦。然后加上这个花，这样插上去就是一个很有氛围感的东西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？其实我之前呢，我在台南这边我有买一个，就是也是香氛扩香的牌子。那它的味道很特别，它是山茶花的味道，就是我现在正在用的，是不是同一个牌子？哦，不是同一个牌子，是瓶子是长得很像这样。可是呢，我不知道什么，我的扩香迷影我就有插上这个，可是呢，它就是没有什么味道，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味道，那你看一下已经剩下了大概半瓶左右了，就没有味道了，我这样闻都没有闻得到了，我要这样闻才闻到那个山茶花的味道，所以我就觉得不知道是我自己使用上错误还是这样子，反正就之后再研究看看。接下来就是一些居家类的。那第一个就是这个，就我之前有自己有买完啦，这个刚来的时候有买，然后已经用完了，所以我就买这个是除臭喷雾，想说哪里的时候就可以喷一下，这样子就是可以除臭一下，对，房间的有臭臭的味道的时候就可以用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就是这个是那个，这个叫什么？就是这个沾衣服沾黏的时候可以那个。我也忘记它叫什么了，反正就是沾黏的，它的替换，因为那个时候我就是用完了都一直没有买，然后我那一天就是经过无印良品的时候就去买，欸，这个还蛮便宜，这个才99块，有三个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很方便。然后再来就是那个口罩的部分，那这个口罩呢，是因为我就是用完了，原本请就是我妹请她要来台南的时候带给我这样，可是她就是忘记带，然后我就去买这样子。这个就是那个奶茶色的，就是啊，我真的很喜欢这个颜色，很赞。就是虽然是我妹买的啦，但就是也是新品开箱的一部分，就是谢谢妹妹喽，很棒，真的这个奶茶色我很喜欢。再来最后一样产品就是面膜，然后这个是 TT 眼的，对，我唯一会用的几款面膜，一个就是 TT 眼，另外就是萧敬腾代言的那个雅漾的面膜，这样子。好，那今天就是呢不专业的开箱时间，新品开箱嘛，吼，好，我是白本宫，本萌是我，那我们下一次新品开箱见，拜拜。